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包明说。这期话题我们说说中国大陆和美国两面施压，台独势力的周旋空间是越来越小。佩洛西参访台湾之后呢，虽然在台湾海峡没有发生军事冲突，但是全世界都清晰地看到了中美之间的对抗与对峙呢是越来越严重。台湾的台独当局现在是一边倒的依附美国，更加死心塌地的在反统谋独的道路上狂奔。可是大陆近在咫尺，两岸之间的经济联系密切，台岛的每一个角落都在解放军的炮口之下。大陆不让台独生存的强大压力是他们挥之不去的梦魇。南华早报发表了一篇文章，研究了美国和大陆在台湾问题上的不同的表述。美国指责解放军的演训呢是单方面的改变海峡的现状，而且佩洛西不是第一个参访台湾的议员呢。中国方面斥责是这次参访是怂恿台独掏空一个中国原则，一方面是美国不断的怂恿台独的势力膨胀，一方面是大陆武力统一的决心是越来越表面化实战化。所以文章呢提出了这样一种观点，无论主动还是被动，台湾当局都在被中美两个强大的力量搞切香肠战术，一个从祖国统一的方向积极努力，一个为了反华目的是不断的推进，最后会把台独势力的周旋空间完全消除掉。台湾问题是随着新中国的建立而出现的。李登辉上台之前呢，没有什么台湾问题切香肠的概念。李登辉作为国民党主席上台之前，采用了渐进式的台独的手段，从政治、经济、军事、文化等多个方面在台湾搞去中国化。这个过程延续至今呢，已经有20多年了。人们把这种渐进式的台独形容为切香肠。这个切香肠的战术得到了美国的认可、怂恿和支持。近年来，美国为了遏制中国的崛起和复兴，一直在一个中国的立场上向后退。这主要是因为拿台湾问题来给中国找麻烦是效果最好、最明显，后果也最严重的。假如中国因为台湾问题陷入了一场漫长而血腥的战争，在台湾发生严重的人道主义灾难，那么至少可以把中华民族的崛起向后推迟很多年。所以美国才是台独势力切香肠战术的那个幕后操刀者。因为大陆所采取的统一步骤是循序渐进的，因此大陆的对台政策也被人形容为切香肠。在经济上，两岸三通以来，经济合作不断的加深。虽然很多台湾人眼下还不太认可一个中国的理念，但实际上他们的生活已经与大陆不可切割了。两岸的语言是相通的，购物平台支付方式也是相同的，供应商很多是共用的。两岸多年来的文化交流呢，也起到了积极的作用，双方的影视作品可以共享，两岸的文化交流不断的增多。台独势力以及支持台独的反华分子认为，这也算是一种切香肠战术。当然，台独势力最害怕的是大陆解放军的切香肠。一直以来，解放军在台湾海峡是十分的克制，尽管大陆从未承认有什么台湾海峡的中线，但实际上在很长一段时间里面，我们的战机和军舰都不会前往中线台湾一侧活动，为的就是不加剧台海局势的紧张。但是呢，台独当局和西方的舆论不仅不领会大陆释放的善意，反而认为这是约定俗成、心照不宣的常态。那好吧，从去年美国议员乘美军军机降落台湾以后，解放军就开始常态化的越过海峡中线巡航。最近几年来呢，随着台独势力的膨胀和猖獗，解放军不断的把海空活动的范围向东推进，不仅在台湾海峡内部的活动是越来越积极，在台岛的西南、东南、东边、东北边的活动也越来越常态化。解放军的军机群绕台飞行，海军舰队突破宫古海峡，在各个不同的海域、空域组织对海对空攻击演练，台军的活动空间不断的被压缩。这是台独势力不听大陆的警告，不断的与国外反动势力勾连的必然结果。佩洛西参访之后呢，解放军进一步扩大了在台海的军事演训的活动范围，特别是加强了对台湾东海岸的监视和威慑。在这段时间里面呢，台湾的海空力量在绝大多数时间里面只能困守基地，不敢露面，甚至于连空军作战飞机的起飞频次都大幅度的减少。按照台湾方面的说法，这是为了不刺激解放军，避免擦枪走火。这是不是也可以被看作是切了香肠呢？再这样下去，左边一刀右边一刀，台独的香肠
很快就要被切埋了，台独势力们总有一天要面临最后的审判。好，这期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。